你以后就是我的御用发型师了。这是我们的专业发型师 Kevin 周彦辰。周彦辰周彦辰老师出名于他娴熟的修长的手指，然后以及他运用夹板然后控制的能力，在丁泽仁的头上玩出了五彩的花朵般的造型。那我今天就我的 key 卡把丁泽仁头上打出爆米花，结果我是吗？我已经是吗？你觉得比造型老师弄得好吗？你真的帅，帅帅帅帅帅！哎呀，这不是以后不行就去干美发吗？反正我就负责收钱就好了，表下我的决意。那叫决心。请今天多给我变成一点镜头好吗？我就不多说了，再见。把镜头怼在他的脸上。不行，怼脸上就丑了。燕辰哥，哎。你说你过个生日吧。给我们整得像寿星一样，哎，是啊，谁过呀？到底我忘了。燕辰哥生日，祝我快乐！快乐，快乐！拿夹板给你烤个肉一会儿。哎，真的可以烤肉夹板。你觉得可以吗？特别帅。喜欢吗？喜欢就行。就是到前台去结个账。5000。来自他的玉手。我的天哪，走到此。哎，幺，今天是我们燕辰的生日，我们剧组一起去给他庆祝生日，来 ，Let's go！ 周彦辰，别像传销组织，不要这样。周彦辰。虽然。很冷，但是我的心里面还是超热的，超暖，真的。第一次这样过生日，真我觉得超有意义。对呀，让我酝酿一下。讨厌，你怎么那么讨厌呢？不要说话。Happy birthday to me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燕辰哥今天生日，祝我快乐。祝你快乐。祝我我生日祝我快乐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哇，这个真的，这个太……那这我就在我帮我准备的，那就你咋的了？说不清楚话了。我觉得今天这个生日是你这么多年最刺激的一个生日。对，啥都别说了，啥也别说了，兄弟，我就帮你带上，好吧？姐姐，为什么我过生日的时候没有这种仗势？为什么我过生日的时候没有？我也有辆车，好吗？那个，谢谢大家，也谢谢了我准备的那个粉丝们，还有全部制作人，真的很感谢。然后我们现在就不剧透了，就期待我们9号的公演吧。耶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我们就赶紧开始吃吧，0305。这么冷，是不是等了很久呢？吃不吃啊，大哥？吃不吃啊？燕辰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然后呢，希望你365天每天都在过生日，这样我每天都可以吃到好多好吃。谢谢。我对周彦辰的生日祝福就是。哎呀！你亲个真人，亲个真人，不要亲照片。哎！太难受了，太难受了，不行！哦，收到了。我希望燕辰能在接下来的5年、10年、15年、20年、35年啊，40年都红红火火，然后呢，万事如意。什么鬼？希望我们以后能一直联系，然后呢，每个生日都陪你过，好吧？真的吗？是真的。我可不可以下有一可不可以以后生日叫上冰冰姐？可不可以把那把剪掉那个？
天哪，太难过了，让我。说什么？到我了是吗？不要跳舞，不要跳舞，啊、不要跳舞，求你。五六七走，快劈个周彦辰，吼吼哈嘿。过分。啊，没有，这样。对，多的话就不扯了，都在心里面了，对吧？嗯。就平常说的也比较多，然后就祝我们彦辰哥22岁大寿快乐。哦呦。寿比南山，寿比南山，不了。寿比南山，会的。哎，祝周彦辰哥新年快，什么新年快，生日快乐。不走心，他这一点都不走心。不走心吗？过来吃两口方糖。正好一直在吃，一句话都不说，然后到说的话，这是新年快乐。太过分了。生日快乐，然后呢，希望。祝福他之后牙齿一直亮白，永远不会蛀牙。杰哥，到杰哥了，我们就不多说什么了。这么多年了，我唱一首写给他的歌。Just want you by my trash on my bed， 对你身影上刻了畅快忧伤咖啡甜美。Really want you by， 每天都会，哒哒都不会累，全心全意，每天都会。谢谢杰哥，杰哥，杰哥以后还会不会再给我写别的歌了？对不起，写，一直写。今天谢谢大家了，谢谢等我一天。谢谢，我爱你。谢谢，我也爱你，真的，我也爱你。